Hello，我是 Polly。那在 Hands Down 的课程，我们要到了就是 YOY 的这个说明。那 YOY 的话，其实在整个商业运用上面非常的常见。主管们通常会想要知道我的今年的成长跟去年度相比，差了多少？那去年又相较于前年，我的成长是多少？那在 Tableau 我们可以怎么去实现呢？这个是非常的快的。那以数学来讲的话，或者是说在 Excel 上面的介绍，我们在做 YOY 的话，一定就是拿今年的这个数字减掉去年的数字，再除以去年的这个数字之后，我就可以得到一个百分比，那我就知道今年是正成长还是负成长。那在 Tableau 这边，它不用写公式，它已经帮你做好一个快速的计算的方式。那一样呢，有没有很熟悉的？当你看到我这个上面是蓝色的，你要很直觉想到这个是一个离散的日期。那如果我今天放的是蓝色的，它就是一个很连续的一个日期。那在做 YOY 的时候，记得我们一定要用离散的日期。为什么？来，我们先看一下，当我今天是离散的日期，我才可以用独立的方式每一年去比较。那当我是用连续的方式，它其实都是一直往下去延展的，它没有办法去它的上一期它没有办法直接这样去做比较。好，这个是 Tableau 它原先的设定。好，那我们把它纳入了，就是上面是离散日期，然后下面是营业额之后，接着你就要去营业额这边做一个下拉，可以看到一个快速表计算。那快速表计算的话，这边有一个叫做年增率啊。如果你用的是英文版，它其实就是 year of year 这个地方，我们可以按下去。按下去之后，我们再把这个 T 这里标示的这个标记把它按下去，你就可以看到2020年是负成长。接着的话是2020年有一个大幅度的成长，那2020年也是正成长，只是它的成长幅度没有来的2021年这么的高。那我们可以把它变成例如说用长条图的方式去做一个等我一下它帮我多做了一些东西，我们要做这么多东西。好，我们先单纯的来看，我们可以用长条图的方式去做一个呈现，所以就很明显可以看到。好，我们来看一下如果我今天的 sales 跟 order， 好，我先把它用离散年的方式去做呈现。这个把它写成每年的营业额趋势变化。那我们就可以在仪表板上面每年的营业额趋势变化跟 YOY 两个比对一起来看。好的确，我们再回去再把这个数字显示出来。好，的确我们在我们再用一个比较完整的方式。好，我们在2020年看到的这个数字，的确是比起2019年营业额来的还要来的低，所以它这边呈现的 YOY 就是一个负的。那到了2021年，它就是一个正成长，所以你们也可以去验证一下。我用613,934减掉472,993，再除以472,993，一定就是等于29.8% 这样子。OK， 好，那刚刚有提到我们在做 YOY 一定要用离散年。如果我今天用了连续年，会发生什么样子的事情呢？来，我们来试试看。我用了连续年之后进来之后，我在快速表计算，不好意思，这个年增率它就返回，它就不让你去做点击这个就是我刚刚提到，你要用它的快速表计算这个功能，你就必须要把日期维度切成离散的年这个是新手很容易来问我的一个问题，就是说为什么Polly 你在教的时候可以看到年增率，但是我自己用的时候就没有办法。 OK， 这就是这个主要的原因在这里了。好，那通常呢，我们其实跟主管在报告我们的销售状况，我们的趋势，我们就是用趋势对比跟我趋势跟对比，也就是趋势就是我们这边每年的营业的状况，那对比的话就是跟上一个年度去做对比。那在 Tableau 这边的话
我们可以看到它在做对比的方式的话，我们刚刚提到，我们先 YOY 我们选到年增率，那再来的话就是你可以跟谁比呢？它其实也是一个很计算的依据，你这边可以去选择，你要跟第一年还是最后一个年去相比，这个都可以。例如说大家还是跟上一个，其实这个预设就是上一个，那在我们的公司的变化不会这么大，我们通常都是跟上一个年度比，我们就会选上一个。那你也可以去指定说，我要跟大家都要跟第一年比哦，那这时候就会有呈现一个不一样的状况。那自己跟自己比，当然就是不会是有一个数字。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自己跟自己比就是一个0 ，OK。那这个就是他跟他比相乘后的结果。那可以看到刚刚的数字其实刚好像是28的样子吧，然后现在变成了24，所以它是这一年跟这一年去做相比哦。所以大家都是，如果说我们刚刚用的离散年是把它改成相对于第一个，就是我们刚刚看到这个结果。好，以上就是 YOY 的一些变化。那当然还是 recapture 一下最后的结果，就是说 YOY 请一定要记得用离散的日期你才可以做出来。那另外的话就是 YOY 它不好意思，我刚刚这边讲成28，其实是29。好， YOY 它不是只能跟上一个年度比，它也可以全部都跟某一个年度比。例如说跟第一个年度跟最后一个年度，这个就留时间给大家去玩去验证了。好，那以上这个就是针对日期这边 YOY 的分享，到这边谢谢。